你不能进去！我要事情要见范大人，说了你不能进去了，别在门里闯啊！让我进去！让我进去！我有事情要跟范大人说，你们让我进去！多少？怎么想起找我来了？你们退下！范闲，我错了。什么？范大人，我错了。无论你当初为何要打我。 定是我咎由自取，我不该闹上福堂，我更不该与你为敌。你是郭宝坤吗？这是郭宝坤吗？范大人，我给你磕头认错。哎，你先起来。哎呀，范大人，你无论打我骂我，我绝无二话。只求你放过我爹，一切罪责皆归吾身。你是为你爹来的。 那天在祈年殿上，怪我说错了话，跟我爹无关，求大人开恩垂怜。你爹的事儿，求我没用的。求大人开恩，求大人开恩，求大人。郭宝坤，你听我说，你爹私下结交长公主，暗里结党，犯了朝臣大忌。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。我说了，你求我没用。 范大人，我求求你了！范大人，不是求我的问题，是你云锐壁虎断尾，把责任推给了你爹。你现在这种情况，谁也救不了你爹。范大人，你一定有办法，我求你救救我爹。范大人，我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，范大人，求你了，范大人。言尽于此，请回吧。咱们走。范大人。 范大人，你要救救我爹呀！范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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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救救我爹！范大人，范大人，范大人，范闲，范闲，有朝一日，我一定会亲手杀了你的！